看到梦里还是一下梦为雨化成大，海上落月镜中挂，到底谁爱谁跟谁把结局冻裂崩塌，何必不摘在风花染的避难海域是多胆怯，慢慢紧闭的伤势与浮夸，还是善良的像个童话，刻画着我眼里的年华。说你昨天去哪里，电话为何关机，一定有问题。夜の街迷い石狩りの乱暴、どこから来ての読みすぐらしいね、ねえうちにおいで温めてあげるよ、今までよく頑張ったよね、ここらで休んでみませんか、ゆっくり話をしませんか。就是这个月，他突然睡，就是经常会睡着。